唔通贵人出门真系会招风雨？呢两日忽然落到霹雳白蜡咁样，原来有地狱厨神之称嘅 Gordon Ramsay 特登嚟咗香港，为伦敦以外嘅 Miss Grill 香港分店揭幕。嗱嗱嗱，大家都睇到所有人忙到甩碌咁样，咁主角梗系要同一众传媒朋友见面。讲到 Gordon， 其实真人十分之友善，全程满足所有记者嘅提问。提到四个仔女都好乐意分享佢哋嘅趣事，佢当然仲话 ：I've always been a big lover of Hong Kong。而每当主持人话嚟到最后一个问题啦，哥顿都反问佢：你系咪好赶时间啊？叫大家继续问，继续问，好识得搞气氛。仲预备咗纪念围裙俾记者，其实即系叫大家入厨房跟佢煮嘢啦。Miss Grill 主打炭火炉烤自家熟成牛扒。其他招牌菜仲有威灵顿牛扒、传统农夫猪肉批，唔少得英式传统甜品、拖肥布甸、黑朱古力忌廉塔，仲有创意鸡尾酒。望望餐牌，其实价钱都算贴地，前菜到主菜大约都系90几到200几蚊，最贵就系日本和牛 A5 扒。想经济啲，其实可以点英国火300g 嘅西冷、肉眼或者牛柳，由388蚊到588蚊，或者可以俾474蚊自选3个部位组合。